只有在欧洲的几个固定区域才能见到短尾矮袋鼠，这里禁止触摸和喂食短尾矮袋鼠，摸一下就会被罚款。餐厅也会挂一块牌子，写着不要让短尾矮袋鼠进来，但它还是进来了，因为它不识字儿啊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还会看上你美味的晚餐。你在那挪挪挪的，矮袋鼠想的是挪不挪，我自己会吃。一旦有了食物，它们就会变得极其快乐，甚至能被一片叶子骗走。靠近它会和人合照，还超会摆 pose。但它遇到危险时，会先让孩子吸引火力，自己溜掉。不愧是世界上最快乐的动物，精神状态的确松弛啊。